乌克兰现场直播重炮轰击俄军，俄方表现的是战术落后，实际上它受地理环境的影响非常大。观众朋友、网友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付贤少。据英国《卫报》报道，近期一段视频在社交媒体上疯传，这是一支俄军的战车纵队在公路上遭遇乌克兰重炮轰击的场面，而且俄军的指挥官疑似向上回报其团长阵亡的消息。这段视频可能是由乌克兰军方的多旋翼无人机拍摄的。据称，战斗的现场发生在距基辅仅10公里左右的东部郊区罗法利。从视频中我们可以看到，俄军的装甲车队排成一列纵队，似乎在集结的时候遭遇到了乌克兰的火炮攻击，许多战车被直接命中。这场战斗，俄军显然是猝不及防，士兵急忙上车，朝着与基辅相反的方向撤退。俄军的无线电通讯有可能被对手所窃听，因此他们才能知道俄军的一名指挥官向上级报告团长阵亡的消息。乌克兰国防情报局宣称，隶属于俄军第90近卫坦克师的第6和第239近卫坦克团损失惨重，被迫撤退并转入防御状态。其中第6近卫坦克团的团长扎赫洛夫上校阵亡。有些国外的专家认为，俄军的战术过于落后，明明已经非常靠近基辅，并且进入到乌军的炮兵射程之内，而其坦克纵队仍然在通往基辅的主要道路上挤成一团，这才导致在对方的驱射火力之下损失惨重。那么问题来了，俄军到底是战术落后，还是只能如此呢？恐怕这两种原因都有。一方面，俄军由于无法控制基辅附近的制空权，也没有察打一体无人机，甚至缺少无人侦察机，无法为装甲力量的突进提供持续有效的情报信息和持续的火力支援。而乌克兰军队目前配备有大量的无人机，包括轻小型的多旋翼无人机以及便携式防空导弹，甚至还有部分的中程防空导弹。相比之下，俄军由于缺少无人机，缺少精确制导弹药，很难对基辅城内的军事目标实施精确打击，只能靠装甲车辆向前突进。在西方卫星的监视下以及无人机的侦察下，乌克兰军队反而获得了单向透明的优势。这次俄军的装甲纵队遭到乌军榴弹炮的覆盖，恐怕就是这么一个情况。哪怕只是1-2门榴弹炮，都有可能阻止俄军车队的前进。那么有人会问，俄军为什么不在更宽大的正面展开进攻，非要集中在硬化的公路上呢？其实这也是没有办法的事儿。乌克兰的地形就是一马平川，而现在又是冰雪融化的季节，俄罗斯军队现在面临的最大的难题就是道路因解冻而变得泥泞不堪，那些未经铺设的道路就变成了泥潭，机械化部队碰到这样的地面，只能放慢前进的速度，甚至被迫停止进攻。美国国防大学教授斯潘塞·梅雷迪恩表示，如果主要的道路被毁，早春不是俄军进入乌克兰的好时机。他这个说法还真是有点道理。如果是在冬季俄军进入乌克兰，不存在这个问题，而现在由于战争拖长，最终拖到了开春，积雪一融化，那些泥泞的地面就很难承载重型车辆。网上公布的照片也显示，俄罗斯的坦克和其他装备开进农田后陷入泥潭，俄军只能命令坦克和装甲车坚守主要道路，从而使他们更容易受到攻击。俄乌冲突从根本上看还是一场政治仗。普京想要完成其战略目标，就必须在战场上取得决定性的胜利。虽然俄军拥有更为强大的综合实力，但是他们在一个错误的时间发动了战争，或者说由于作战行动的迟缓，最终导致
气象环境条件不利于大兵团的装甲部队突进，从而使自己付出了较为惨重的代价。由于天气环境的影响，从目前来看，俄乌冲突有可能被长期化，或者呢要拖延较长的一段时间。乌克兰方面似乎看到了俄军的这一弱点，他们通过散兵攻击的方式放手一搏，以便在谈判桌上争取更多的筹码。那么俄军还要多久才能攻下乌克兰首都基辅呢？美国通过情报信息推测，俄军攻下基辅可能还需要4到6周的时间。俄军最终的目标是不是打下基辅，还是选择围而不打，从而通过谈判的方式让乌克兰方面做出更大的让步？这个恐怕我们还需要拭目以待。好，今天的评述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